日前高雙回到家鄉中山，參與正能量活動。嚟到中山咧，有見過我哋香港藝人朋友我相信咧，我哋嚟到中山咧，必定咧火熱啊，好好啊，係記得嚟啦嚇，我哋中山等你。喺中山咧都見到你度啊，即係你度咧果然係人紅，去到邊度咧都非常紅，邊度都爭住揾佢。係啊，客氣。祝大家馬年快樂啊 OK。網聚城市正能量，賦能高質量發展。日前中山高規格舉辦網絡名人座談會，邀請部分城市自媒體協會代表以及來自粵港澳大灣區等地具有廣泛影響力的網絡名人齊聚現場，共同為中山發展和城市形象宣傳建言獻策。記得嚟中山咧過大年啦！座談會還同步開展了網絡主題採風活動，與會網絡名人走進宣文西路步行街等熱門打卡地，用鏡頭記錄中山城市發展新貌，全方位感受中山百千萬工程、萬千氣象和高質量發展強勁活力。我認為大灣區各城市應攜手傾船出海，進一步放大灣區的整體傳播效應。一方面，可合作推動港貨行天下活動持續出圈；另一方面，結合來廣東到中山過大年活動，吸引更多人前來體驗嶺南新春風情。在這個春節，中山很多活動，高雙誠邀大家到中山過大年。記得點讚關注哦。